哎，老公，你怎么还没吃完呢？你这端的什么？哎，没什么，没事，你快吃吧，快吃。来，我不饿，你吃酸辣粉吧。我这真没什么。老婆又在藏好东西了。来，你吃酸辣粉，这个我吃。等会儿咱俩一起吃吧。行。还有辣酱吗？哦。等我吃完你再吃啊，要不然我给你抢。行。鸡头都盖不住了，这得多大一只烧鸡？我都闻见里面的香味了。来，鸡蛋也给你。鸡蛋你吃了吧，我专门给你煮的。没事，你吃吧。先让老婆吃饱，省得一会儿吃我的饭。老公可真惦记这里面的饭啊，这么好吃的鸡蛋我可就不客气了。闻着味道可真是馋死我了。吃饱了，来咱俩一起吃吧。那我鸡蛋都给你吃完了，这烧鸡是我的。没事，你吃完你走吧。等会我刷碗了，你走吧。终于可以吃烧鸡了，大哥，懵了吧？这怎么都吃骨头和鸡屁股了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哎呀，一会儿，这怎么吃呀？这玩意儿。